開頭語：自由空間的量子合唱。PRX Quantum 最新研究指出，就算條件看起來很完美，自由空間裡的原子仍然无法完全同步發光。在光學槍裡，我們早就看過超輻射那種集體爆亮的發光，但一旦放到自由空間，系統的行為就完全變了。第一幕，槍體裡為何能同步？先抓住關鍵差別。光學槍有邊界，光子被鏡子困住，在槍內來回彈跳，原子就靠這些光子彼此牽線、彼此影響。整個槍體像共享的一個電磁舞台，原子能不斷交換訊息，一邊發光，一邊調整節奏，最後像合唱團一樣，把相位鎖在同一拍，形成同步的集體狀態。第二幕，自由空間，光子逃走，節奏散掉。但自由空间沒有舞台，沒有牆，也沒有邊界，光子不受限制，一生成就往四面八方散，像煙火一樣擴散出去。距離一拉開，互動就迅速衰減，越遠越聽不見彼此。更致命的是，沒有全域回饋機制，沒有力量把所有原子拉回同一拍，所以各走各的反而是常態。第三幕，歐洲實驗，看起來像相變的瞬間。即便如此，歐洲近期做了漂亮實驗，他們把超冷原子排成細長的鉛筆狀原子雲，再用鐳射場驅動它們。在某些條件下，系統一開始出現跡象，看起來像槍體裡的集體發射，仿佛原子短暫同調，像合唱團突然對上拍點。這讓人產生猜想，自由空間會不會也有類似超輻射的相變？第四幕，Ray 團隊模擬不是反駁，而是驗證真同步。為了確認 ，Gila 與 NIST 團隊接手，由 Anna Maria Ray 領導，他們做詳細理論模擬，目的不是打臉實驗，而是判斷一件事：你看到的集體跡象到底是不是真正的集體量子態，還是只是一種短暫假象？在模型裡，每個原子都被當成量子偶極子，它吸收鐳射帶來的光子，也接收附近原子來的光子，再把光子發出去，等於每顆原子都在收訊與發訊。研究者因此能追蹤整團原子雲裡光子牽線的互動網絡，也能觀察在不同條件下協調是如何出現又如何消散。第五幕，關鍵結果，只剩局部協調，沒有全局同步。結果非常一致，不管你怎麼掃參數，鐳射、強度、密度、空間排列，是都相同。只有在非常狹窄的條件下，才會出現有限的集體行為，但系統從未達到完全同步的量子態。更重要的是，當參數一變，協調性不會變穩，反而像退潮一樣減弱。你本來以為鐳射更強會更同步，結果卻相反，原子沒有更齊，反而更獨立，越推越散。一開始看似躍遷的漂亮畫面，最後被釐清成弱光子介導互動造成的瞬態效應。它很脆弱，也撐不久，互動強度不夠，無法維持長程一致性。所以結論不是同步終於發生，而是更冷酷的一句話：真正可維持的同步在自由空間失敗了。第六幕，為什麼這重要？集體量子行為不是免費的。這件事很關鍵，因為集體量子行為支撐現代物理許多核心概念，同步能帶來糾纏，能維持相干，甚至能出现相變。而這些正是量子技術要上規模不可或缺的底盤。在光學槍這類結構化環境，人們已經很能掌控這些效應，像迪克模型等理論描述的就是這種情境。當原子共享共同電磁場，互動夠強又夠有結構，就會出現集體發射，也可能出現穩定相變，形成相干量子態。但自由空間給不了這些條件，光子不受限制，沒有全域回饋，沒有共享通道，也沒有強制耦合的幾何結構。模擬顯示，自由空間的光子介導互動太弱，
太分散，撐不起全局相干性。原子當然能局部互相影響，但影響衰減太快，不足以變成全系統同步。就算冒出集體效應，也多半不穩定。條件一變，它不會長成新相，反而會崩回各自發射。第7幕更深的原則，同步取決於結構，不是努力。研究團隊還測了不同建模方法，包含微觀偶极子模型，也包含平均场近似簡化模型，在稀薄條件下能重現一些表面特徵，但密度與能量一提高，它就失效。而更完整的量子模型也仍然生不出穩定同步，這揭示更深層原則：集體量子態需要結構化的相互作用網絡。同步不是有互動就自然會有，互動只是材料，不是成品。真正決定同步的，這互動在空間怎麼分布，在時間上怎麼回饋，在幾何上怎麼連接。沒有約束，沒有回饋，沒有結構化耦合，相干就很難鎖住。這也解釋為什麼自由空間超輻射追了幾十年仍難以捉摸。問題不是技術不夠，而是結構缺失。這是一種物理限制，實驗沒有故障，它只是忠實呈現了自由空間的基本法則。第8幕對量子科技的含義，工程環境不是配件，是地基。這項研究不只解釋一個實驗，它替領域畫出界限。哪些系統能支撐集體行為？哪些系統天生就很難？不是，你驅動越強就越同步，有些系統反而越推越散。這會重塑人們的期待，尤其是開放環境的量子科技、量子網絡、量子模擬器、原子感測器、分散式量子系統、自由空間量子通讯平台都直接相關。研究結果等於在說，腔體、波道、光子晶體以及結構化光場不是可有可無的增強，它們更像地基。你要大規模集體量子行為，往往離不開這些工程化環境。第9幕。下一步，混合平台與未知新現象，這也指向未來策略。與其在開放系統硬逼同步，不如走混合平台，保留自由空間的靈活性，同時引入結構化光子環境，做出可控的互動網絡，不必完全封進傳統空腔，也能得到更可靠的集體效果。這次也再次證明，理論與實驗要一起看，模擬不矛盾。它只是把機制講清楚，表面上相變的現象，其實是幾何形狀限制下被放大的有限集體效應。接下來科學家會探索現有工具開始算不準的區域，更高密度、更強耦合、工程光場、量子關聯、輻射都可能翻出新現象。結語，但核心結論很清楚，量子同步不是普遍存在。它不是粒子內建的單一屬性，它是結構集合與環境共同塑造出的系統性結果。自由空間不是比較簡單的腔體，它是本質不同的量子系統。自由空間中的原子無法完全同步，集體量子行為需要結構。輻射的亮度與集體爆發更取決於環境，而不是宇宙的普遍保證。